在上海第一次见到你的时候，我想此事有情亦此无情。你不只是这世界上的人，你有很多小动作，有一种浪漫体育的气氛。一段不确定的爱情在动荡的时代里萌生。我不明白，我只不过是一个过了时的人。一对平凡的男女抱出一段不平凡的倾城之恋。如果你认识以前的我，或者你会原谅现在的我。妙轩人，周润发、领衔主演，许鞍华电影，星期六晚9:35。好难得先见到一个好像你这样的中国人。